嘿呦，大家好，我是子晨。在今天的影片要来和大家分享的是陈09发行的 NFT 项目 EuroKit。那我为什么想要买 EuroKit 呢？我整理了3个原因，我非常想要买的原因。然后我也顺便解一下白名单任务。在今年2022年的1月30号星期天下午1点30分左右的时候呢，这个 EuroKit 他们项目方第二波的公开发行会发行168只。那我第一波的时候没抢到，第二波我是觉得说我一定不能错过这样子。那我为什么这么喜欢这个项目呢？第一个原因是我买 NFT， 我喜欢买中文的项目。那有些人的经验是这样子，就是英文的项目比较多人关注，比较火热，地板比较容易飞起来。但是最近我觉得中文的好像也蛮火热的啊，对不对？最近中文的 NFT 我觉得是越来越多人关注。再来一个，我自己英文是很烂，就是都看不太懂。那我曾经买过英文的项目，然后因为看不懂，不太了解，最后卖飞了。通常 NFT 就是一卖又一直涨这样子。那我自己喜欢中文的，是因为我觉得中文项目我看得懂，然后我可以追得很紧。比如说陈09的项目 EuroKit， 它什么时候发行？发行几支？游戏规则是什么？然后这个社群啊 NFT 有没有赋能？就是有什么特殊的意义，或者是呢未来有什么规划，我都可以看得很清楚。那当我很了解、很知道的时候，我就会有办法自己判定说，我想不想要买这个 NFT。那如果我真的买到了，进去他们的社群，如果里面是中文的，我可以和大家交流讨论。那越了解这个项目，我就会觉得说，确认说，这个是我喜欢的，我信任的，那我有信心的。如果像这样子，我自己很了解的项目的话，我就会拿得住，就是不管它跌到地板，就是跌到烂掉，或者是涨到好几百万，我只要我喜欢，我才拿得住这个 NFT。那第二个我很喜欢的点呢，是因为陈09有赋予这个 EuroKit 它的 NFT 项目有一些赋能，就是它除了你买到那个图案，它是一张 NFT 以外呢，就是它还有一些多的，就是一些游戏规则，比如说你可以进社群啊，比如说它有一些特卡可以参与陈09的一些，比如说饮料啊，或是衣服品牌，什么餐厅有什么优惠，我不太清楚，反正就是很好玩，就是多了一些游戏，多了一些好处，多了一些活动，这样子让这个 NFT 就是玩法变得更丰富。第三个我会想买的原因，是因为我知道09他玩加密货币，在这个领域他玩得很深。这个很深不是说他玩很久，是我听过他分享，就是说他曾经挖过矿，然后买加密货币，有经历过疫情，研究过投资，然后除了买币外，买 NFT， 买 Sandbox 土地，也有玩过 DeFi。那我就知道说他有各种经验，然后他有认真去研究，然后他也参与追高狗的项目方，我就知道说他在加密货币领域有很多的朋友，有很多的人脉，也有很多的资讯。那这样子的人，然后他又有歌手，又有明星艺人的名气，他想要带领我们去打造09宇宙的话，我觉得是非常有机会的。那我也期待说未来不知道会变成怎么样。那我觉得说，在这个元宇宙的世界，在加密货币的世界，目前就是未来会变怎么样还不太知道。那我希望的是说，如果真的可以带上虚拟实境，大家在一个空间，不管是办加密货币的聚会，或者是聊聊天，或者是听音乐，就是真的是虚拟的09演唱会的话，我觉得都是非常新鲜、非常不一样，而且非常新潮的一种人生的一种体验。那我就觉得说很酷，那我就觉得说，这个项目
这样子我总结起来，我觉得说0.9以太币的价格，我觉得非常可以接受。如果你半夜叫我起来说，现在0.9的 EuroCat 0.9啊，我马上买。就是我买了以后，我是很喜欢的。我最好想要买到2只，为什么呢？我很贪心，我一只想要自己玩，就是自己参与在里面；另外一只就是因为我很看好嘛，然后我希望说，价钱就是比较漂亮的时候，就把它卖了，这样子。OK， 以上总结3点，第一个就是我喜欢买中文项目方，买自己喜欢的、信任的，然后才拿得住。第二个，我喜欢0.9的 NFT 有赋能，让这个游戏更好玩、更有趣、更精彩。第三个是，我觉得0.9很有经验，在加密领域他玩得很深，然后有认识的资源会比较多，然后呢有机会带我们打造不一样的0.9宇宙。最后要和大家打一下预防针，就是我刚刚说的都不构成任何的投资建议。那么买 NFT 呢是风险极高，所以大家呢要这个为自己的金钱做100%的责任，就是你要用你投资当中输得起、睡得着的钱来投资。那如果我真的买到一只 EuroCat 的话，我再来和大家分享我在里面认识了什么样的朋友，然后学到了什么加密领域的知识，或者是呢玩得开不开心，有什么新的体验，我再录影片和大家分享。我们下个影片见咯，大家拜拜。